杰尼龟，你现在把你的车拿出来，你在大家的面前试一试，如果你能做出零到十公尺是跑你原来的只有0.15秒的话，我廖志贤退网以外，我捐款1000万人民币做慈善给红十字会。我再说一次，你只要有办法公开再做一次你的成绩0.15秒，因为这是你上传车呀，你就要认账了，对不对？你不要问我廖老大有没有办法跑0.16秒100公尺，我没有上传，你不用问我，我就没有上传嘛。你今天上传了，记录已经出现了，杰尼龟，你公开再试一次，如果你的车能够跑出0.15秒，你车能够跑出0.15秒，我廖志贤退网，我廖志贤捐款1000万人民币给红十字会，我今天说了算，我保留我的视频，所有全网的人，这有13000多人，现在在台湾13000人看，把我录屏下来，这个世界上没有不举止的车呀，你们懂我意思吗？车子在静止的状况下，机器锁好。往前冲怎么会是负？起跑的一瞬间，机子很小，什么意思？起跑一瞬间，人的往后坠很小，什么意思？很简单，在这加速不快，刚出去这一刻绝对不快，所以他的机子才0.0，他的机子才1.3多，然后别人的1.6、1.7、1.8，别人都这么高，我用胖胖胎加挂地上打胶，我机子最大能4到2.0，你知道我几寸转起跑？我已经用到了8000转起跑，涡轮开要开2.0哦，我跟他赌看看我双手会断哦。涡轮压力用2.0心态起跑，转速用8000转，用胖胖胎上胶，我瞬间弹出去是最大力量，弹到2.0哦，机子弹到2.0，你知道瞬间弹出去速度有多快？好，我这么快的速度去弹哦，还没有办法弹出0.115秒的0到10公尺。杰尼龟造假被我抓到了，你真惨。我现在跟你说，你这辈子哦，就是碰上我廖老大低度哦，我就注定哦，把你压到死为止啊！你懂我意思吗？你碰到我就好像见到鬼一样，你这辈子要碰到我，你一辈子都翻不了身了。我告诉你，你的8.93秒，我照样给你打脸，照刷给你看。但是我现在告诉你，你是假造的，你的8.93秒是假造的。第一个，为什么它0到10公尺是负机值？来车雅公司解释一下，你的机器有问题啊？负机值你也接受？副驱驶，这台车比赛的时候有倒车，你也接受？你不认为机器有问题吗？这种成绩你能接受吗？车雅，再来，你的车雅里面最快已经包含破世界纪录的0到10公尺0.15秒，这已经是破世界纪录了、哦。破世界纪录，现在世界纪录最快是0.19秒。我说我弹到都快留下来才跑0.20秒，杰尼龟没有上胶，没有胖胖胎，弹0.15秒，比世界纪录还快，车雅。就算他有这个能力，那我车友问你，他这么快的速度，只有用掉0.15秒，跑了10公尺，为什么他驱驶是最小的？这样你告诉我，为什么？起跑速度是世界第一，起跑驱驶竟然是最小的，这样你告诉我怎么回事？这边有很多人在坐车，听得懂我廖志贤讲什么吗？应该都听得懂吧？没错吧？造假的记录丢脸。在研究你的成绩研究了好久，为什么我的成绩没有办法做出这样子出来？为什么我0到10公尺就是输你，就是输你？后来去查一查。你造假，给我的成绩传出去给他看，没关系，马上说负驱值，你看清楚没有？这有问题好不好？哦，负驱值，我公司就开始试你的东西，才抓到原来你是用丢的。你是车子在走了以后移动中的时候，车子已经开始起跑了，你空转的时间已经没有了，开始冲了，你才粘上去你的东西。所以那一刻，车辆一感知到你的零到十公里只有0.15秒，大家都是原地静止开始空转，要空转一下时间，空转个0.几秒，然后再冲出去。你的那个空转没有记到成绩，你车子已经完全抓地冲出去了，你才粘上去那一刻粘上去的，说你是0.15秒。还有你粘的时候稍微手往后面移一点点，帮你粘的人或帮你丢东西给你的人，手有到底往车后面移一点点，大概移了差不多这么多，10几公分，粘上去的时候再往后移10公分左右，所以产生一个负驱值，负驱值是这样来的。如果把车雅锁在车上，这台车你怎么开都不会负驱值。除非倒车，你起跑倒车，你的前10公里能够世界第一吗？你知不知道从 R 档打到 D 档都不止0.15秒？你从0到10公里，你竟然能够开出0.15秒，然后还有一个负驱值，然后你的驱值还是最小的那一个。我现在告诉你，不要惹台湾人，好不好？我现在告诉你，台湾人没那么好惹。
我现在再告诉你一次，我不只会刷你的成绩，我还把你的成绩造假讲出来，我让你知道台湾人不只是有那个能力，还有那个脑子。你可以骗骗你们内地的那些在那边傻傻，你骗不了我廖老大。